大家好，我是地大仙。今天来到我家附近的一个萌宠馆，给大家看看这里都有什么动物。先来看看这只大肥猪，可以随便摸头。之前下了好多小猪仔，估计已经卖掉了。这边是无毛豚鼠，我家宝宝每次过来都要喂它好长时间。它鼻子上的这撮毛非常可爱，搞得我都想养一只了。不过这赶得上小太阳的身价，让我打了退堂鼓。但是话说回来，我家养这么多小宠物，多半是因为这个萌宠店。之后我给大家讲一下起因。可不可爱？爸，可不可爱啊？可爱，这小家伙是挺好玩的。等啥时候价格降下来了，我考虑入手一只。大家有没有养无毛豚鼠的？有的话可以讲一下它的优缺点，我好避一下坑。这边是蜥蜴，这种我不喜欢，上面还有各种蛇，具体我就不给大家拍了，我最怕这种冷血动物。这边是荷兰猪，它们的颜色花样还是挺多的。之前我还打算进一些荷兰猪拿到夜市上去卖的，但是我媳妇不太愿意，因为它们的体型太像小兔子了。之前我家养了一只兔子，能吃能拉的，关键是味道非常大，最后不想养了就送人了。这边这个是什么品种？这个长得挺可爱的，有没有知道的告诉我一下。中间这个颜色很特别。再来到这边是兔子，这里面兔子很多，之前养兔子留下了阴影，导致我现在对兔子没有什么好感。看这边还有好多各种各样的兔子，之前这里还有一只毛特别蓬松的，抱起来像一团棉花。这边是羊驼，这可是我媳妇的梦想啊！我媳妇做梦都想养一只羊驼，但是家里空间太小了，养不了这么大个的东西。我就给她说，我们努力赚钱，等以后换了带院子的大别墅，再来买一只羊驼。这家伙价格可不便宜啊！嘿嘿，这边看到芦丁鸡了。我家养这么多宠物的起因就是它，最开始就是因为在这儿看到它们，才动了心思养两只玩玩，结果一发不可收拾。这边还有角蛙，好多种啊！来看看这边，招财角蛙，一只100多。这边是身价1万的科尔鸭，这家伙叫声很洪亮，咱养不起这玩意儿。上面是龙猫，我家之前也养过龙猫，现在我还非常想念我的第一只龙猫。它是一只公的龙猫，后来给它找了个女朋友，生了一窝小崽，后来生病死掉了，母龙猫和小崽也被我送人了。哇，这里还有一只大老鼠，这有点像普通的老鼠，不过体型超大。这边是蜜袋鼯，正在袋子里睡觉呢。我家里的2只给大家拍过。这边还可以喂小鹦鹉，这里面都是小虎皮，估计这个萌宠馆白天是不给他们喂食的，有顾客来伸手他们就飞过来了。旁边的一个房间还可以撸猫，我曾经看到有一只猫趁别人开门的时候钻进了鹦鹉的这个房间，当即就咬死了一只虎皮。猫可以说是这些小萌宠的天敌，我是不会养的。我来试试这小鹦鹉给不给摸。诶，还可以啊，至少不跑，这只不跑。来摸一摸。这里的鹦鹉经常上手吃东西的，应该是比较好驯化的。
以上就是这家萌宠馆的一些动物。其实开一家像这样的萌宠馆还是很不错的，既满足个人的爱好，还可以把爱好当做事业来经营。但阻止我的是高额的店面租金。还是安心的摆我的摊吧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